然后刚才在网上看到呢，除了0式、1式、2式、3式以外呢，还有一个中式哈，是需要刷巨型列车的，但是目前为止呢还没有发行这个巨型列车的卡片，但是网上呢有找到一些破解卡片哈，我们可以来试一下。试一下刷骑士卡呢。